好，来看看，我来和馅啊。你切原材料，你把姜切成。什么？刚刚跟他两个争吵的时候，我把蒜儿都拍起了。来，大哥，这不跟你吵了吗？我帮你把这个虾剥了，你就帮我把它剁成泥儿。好，可以。好。凳子哈，你以前充当的是凳子。凳子。我呢就是一个打火。我是资格凳子。好。哎呀。好，我来和馅啊。既然说到和馅呢，还是有讲究的。首先这个馅里面呢，因为它要去这个肉心，你赶快把这个姜末给我切出来。好，马上。切这个的时候呢，我们要准备一点水。首先呢，要把这个馅呢，用点普通的清水把它和一下。这个就是先让它把水分吃进去。这个虾呢，我们还是要把这个虾线给它去了。这个虾的营养非常。啥子意思啊，兰姐？你那个放到这肉里，你还等到去要那个吗？等着。这个放到肉里面。放肉里。哦，那个小娃娃就能吃哦。哎，对，小娃娃吃的是虾肉啊。是，来，蒜儿不得放吧？蒜不放，只放姜。馅里面是不放蒜的，还有葱。弄点水。对，用这个葱姜水，自然的让它泡一会儿。这样泡一会儿，哎，泡一会儿，你看它的姜水、葱水都在里面了。然后泡一会儿，我再把它和到一起。就是当你和好了以后哈，会有一个动作，这个动作要这样打，打下去的时候，你感觉到有一些 Q 弹了这个肉了，就可以了。好了，我现在开始要调料了啊，调味道。这个馅里的味道呢也是有讲究的，先加点盐底味。切胡萝卜，这个胡萝卜是要切成颗颗是不是？对，小颗。好，加点胡椒，这时候先不忙和啊。鸡粉。然后这个时候我再来和，就把水分都把它吃进去。拍到这个上面都已经有纤维的丝丝拉丝的时候，就证明好了。好，我这个馅呢就已经和好了。那个馅里面加了些啥子？加了什么？加了盐，姜，葱。水，蛋，鸡蛋，还有一些生粉。好的，这个呢就是你刚才切的，小宝宝吃的，小宝宝吃的，对，小宝宝我们考虑的现在是1岁左右的孩子，是的，是当辅食吃。对，胡萝卜我切的，这个胡萝卜因为今天做的是我们自己吃的嘛，所以可以就是用稍微硬一点的。如果说给小朋友吃的话，最好还是把它再用热水再焯一下，焯一点那个，或者再切细一点，对，再切细一点也是。现在就开始准备开包了，开始包。你会包焯水吗？不会啊，会啊，好，不过呢，小朋友的这个抄手呢，我们还稍稍的要变一下。小娃的抄手，这个我就知道了。加多少？这个小朋友的抄手，四分之一吗？对，切四份，中间切一下，这边中间也来一刀。哦，那是一口一个。这个就相当于是我们迷你的一个饺子皮儿了啊，抄手片。你打个样。快，我包的快，你看哈，就这样一个，沾着这个汤。就这样，煮一下，对，就可以。哎，可以。我来尝试一下。它这个两头的手是这样的，是扒着的，这样，而不是这样的啊。所以呢，我们就应该是翻过来，切过来了以后，这样蘸点水，蘸点。好，它就鼓起来了，好，就变成一个元宝了。下面这一段是空的，这边呢是这样子。对，你那个就变成这样，顶起来。顶起来了以后，往两边一拉，它就变成这样了。好，小朋友的呢也是，其实像这样，像兰姐这样包这种小金元宝的，你先对折嘛，人物太多，然后也是这样，再把这个角角给它这样顶一下就好了。在北方呢，它那个抄手皮呢，它不是四四方方的，它是梯形的，一边大，这个是这边大，这边小，它是这样的，北方的，它这样包上去了以后，有两个领巾是露出来的。然后这个小朋友的，就是大家记得一定要馅儿少一点，不然它就容易煮着肉就煮出来了。摄像师都放到旁边了，直接开干。编导老师，两位摄像大哥。现在我们的馄饨抄手云吞都已经包好了，下面刷一刷。摄像大哥包的，各式各样的。你看，这是摄像大哥，这个摄像大哥包的，这是摄像大哥包的，各式各样的。来看一下我们三个人包的哈，这是我包的，
啊，这个是表姐夫包的，啊，这是玲玲包，哎，玲玲包的。迷你版是不是？不一样啊。这个是正常，这个要 plus 不怕 plus。哦，好，我们现在就开始煮抄手，煮抄手了哈。啊，这小朋友的应该是小朋友的就白水煮了，我就过来帮大家煮这个抄手。好了，那你来煮。我的干拌的就拜托给兰姐姐。我来。哪儿还有？好，我先对一个哈，这是我的。这是你的？对，我和玲玲的。你吃的什么味儿？我吃的是白味。白味就是清汤。清汤。那它是干拌。它是干拌。嗯。我吃糖嘞。我们今天做的那个熟油辣椒呢，不是属于那种按标准版做的，我们按照现在流行的一种，每一碗现来炸辣椒油。哎呀，舒服舒服了，要看到没？来，这里跟我站那儿。哇，好，可以了，好，用这个油温，高油温，把蒜和辣椒的香味把它激发出来，然后再来调这个料，调蚝油，然后再来调酱油。好，它水开了过后，我们就可以直接把抄手给它下下去。这里有个小窍门，就是说等这个抄手它慢慢浮起来过后啊，嗯，我们再加点冷水让它再清醒一下，这个样子它的那个肉会更 Q 弹，吃起来更有筋道一点。小白菜呀，小白菜呀，哎呀，说没得说没得，大概十几个。我要弄点汤才得行喽。哦，你要汤那个，那汤就先要汤。哎，要点汤。我们是干拌。这个相当于是就是面汤了，哎，很多人都喜欢喝那个汤哦。对呀，我吃面也喜欢喝那个。我都闻到那个香味了。哎呀！干拌。哎妈，不要给我碰一个，干杯。碰一个。嗯。好香哦。你们俩都开吃了，我这个清汤的，你看。兰姐这个线真的是有点厉害哈。一口青菜，一口这个汤哈，好烫啊！真好吃。嗯，啊，好烫啊！刚刚弄我那个油，都有点烫啊。嗯，好烫。好，现在要给朋友煮下这个，现在是给小朋友煮下的是健康的，一口一个的小汤。好了，小朋友的这个虾仁抄手就好了。哇，小朋友的看到是要乖点儿，哥。啊。哦，好好。来，换上筷子，来，我再喂你一下，将就这个碗。小朋友。哦，有点烫。哦，去。哎，好烫。剩下的是我的。怎么样？好鲜。小朋友，味道好不好？味道棒极了。